嗨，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今日代班的主持人九麦陈凤仪。COVID-19 预防社总算是开始做啊，虽然对过去一年多受到 COVID-19 已经影响的人来讲，绝对是好消息啦。但是一个新的疫苗，而且是这么短的时间内底挂出来、生出来的疫苗，难免让人感觉讲淡薄仔惊。简单来讲啦，这个预防社做了后，到底是不是有通100%预防 COVID-19 的病毒呢？尤其目前伫欧洲啊，阁有人讲哦，做这个疫苗了后出现讲肺角的状况，所以咱台湾人伫这个预防社做了后，是会出现这款的副作用无？另外，虽然目前政府是真拍拼宣传，希望讲会当提高咱台湾民众的意愿，和更较侪人愿意来做 COVID-19 的预防社，但是当一个人做疫苗了后，就算讲毋是出现真严重的副作用。过两天也是出现讲我身体无啥爽快的情形，是毋是应该爱互人会当休假呢？还是讲休几天，甲休假的时阵，应该无应该有薪水通领呢？今日要做伙来讨论。过去拢是咱台湾人在欣赏外国人，讲外国啊偌好拄偌好，但是伫 COVID-19 疫情爆发这一年多来，相信大家拢感受到啦，我是感受真深。讲即马外国人对咱台湾是足欣赏的啦。尤其我本人上实在的体育界为一开始无观众的状况之下拍比赛，后来渐渐来开放讲咱观众来入场，甚至咱今年中华职棒开始了后，统园的市长郑文灿可以当入场，和这个 Rakuten Girls 啦啦队的查某囡仔甲跟起来，甲满场的观众来做互动。而且，阁有愈来愈多的国外有大联名的经验的球员，嘛，甲咱台湾当作是伊拍球的选择啦。所以台湾伫个防疫这块到底做了有偌优秀呢？赶快要来讨论。今日我本人是第一届来遮代班做主持人吼，但是咱今日来宾有甲我同款是新来的，嘛同款有来过啊一摆吼。马上来介绍，首先呢是咱中西医双执照的医生王明佑王医生，医生你好。第二个是咱的民进党的立法委员郑文平郑委员，我新来，大家好。这郑委员是我这个延平中学的先辈啦，这月鸟的台语没有读啊。月鸟，月鸟，敢有这款鸟啊？来咧，第三个咧是咱中华职棒联盟的副秘书长王惠明，王副秘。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来，首先呢，咱欢迎咱今日3位来宾，讲到咱这个 AZ 疫苗要开始，互更较侪人来做啊吼。咱4月12日开始，咱开放讲第2、第3类的对象来做疫苗。什么叫第2类？什么叫第3类呢？就是讲第2类对象超过9万人，包括咱中央甲地方政府的重要的官员、卫生甲护政防疫人员，还有救灾救护人员，跟咱海巡、海巡的人员等等。第3类呢是咱高接触风险第一线人员。什么叫做高接触呢？就是讲咱的这个机组员甲咱的国际商船的船员，甲防疫车队的驾驶，甲防疫旅所的人员等等。除了咱一般人咱其实咱这疫苗第一天会当做咱的真侪政治人物拢走第一个有拢总有在县市的首长带头要来做这个 AZ 疫苗啦。那4月12日第一天抢第一个咱华语叫做头香的咧就是咱桃园市长郑文灿，伊伫今日透早8点就已经去做这个第一剂。除了伊新北市长侯友宜甲台北市长郭文婷甲台中市长、新竹市长、基隆市长甲嘉义县长拢已经拍算今日要做啊！高雄市长陈其迈是拍算4月14，台南市长呢、彰化县长拢嘛差不多，大家要接棒来做疫苗。咱这个 AZ 疫苗虽然讲疫苗真好，但是其实嘛讲着讲咱欧洲全世界开始有这个肺角的这个副作用，全球的这个个案慢慢浮出来，所以啦，嘛真侪国建议讲。较少年的较少年的人，这个青壮年的人较慢的稍等一下这个安全的影响。所以这个到底安尼讲是有道理无？这个新闻到底是啥款？咱来看今日第一支的影片。护理师为台北市长郭文泰做新冠肺炎 AZ 疫苗。是容易搞紧张。
因为第一批到台湾的 AZ 疫苗注射率不如预期，12开始扩大开放中央各地方政府人员来做，再去各县市首长拢带头来做疫苗。不过官体表示，应该做的时阵就应该照规定来做，无认为市长带头会增加市民的意愿。注射率增加，成为疫苗数量少，加边境也未开放。老实讲哦，我知道今天的问题是没有疫苗，不是大家不打。我在边境一打开。大家还是乖乖要打，还有点嘛，你要不要一辈子戴口罩？侯友宜讲，身为首长都爱带头，对是不是6都市长当中做第一支，侯友宜也回应顺序不重要。当施打率不高的时候，地方首长或是中央首长有责任带头施打。上了战场，你没有选择，一定要以身作则。身为表率。台中市长罗秀贤虽然有亲戚朋友劝伊爱搁等看卖咧，不过身为首长有防疫责任，希望将家己的经验提供给市民做参考，行程也照常走。好，都是一件好事。第一个，至少对国家的这个疫苗政策是表示支持。心情很这个平静哦，但是打完之后感觉自己这个免疫力增强。新竹市长林志坚伫做了后，秀出健保卡顶悬的疫苗注记大纸，佮指出做完无任何无事实，呼吁符合资格民众爱把握机会赶紧来做。记者综合报道。就像我伫个节目拄开始的时阵，我所讲的啦，即个疫苗伫个即个情形之下，咱会当看讲伫个。咱全球这 COVID-19 的疫情影响之下，有疫苗是一件好代志啦。咱一定唔是每一个人拢想要讲，行喺路的需要挂喙安，还是讲因为我主持节目，即摆爱甲我的来宾徛离较远，因为这个安全的关系。但是即摆有疫苗，到底是应该做啊，无应该做的医生？是，其实这个问题较复杂啦。因为阮做一个医疗措施一定爱想讲你的风险甲伊的好处。那是伫国外欧洲即摆的状况因的死亡就是逐工死亡的人差不多200-300个啦。德国啦，一工就200个，法国一工300个。所以因调查这段时间其实因为 AZ 疫苗死去血栓死去的才20几个人，所以你20几个人甲逐工安尼死200-300个人来看比较来讲，绝对是注疫苗是。利大于弊啦，是好处较济。是但是这个时空背景，若是换来台湾其实台湾即马就是封锁嘛，境内是完全清气嘛，是完全清气的状况之下，你这居民要得到武汉肺炎要死亡的迄个比例是足低，所以这个伤亡风险较低的状况之下，因为阮知影即马欧洲的数字是每100万人，伊会因为会出现10个特殊血栓，这10个人有可能3个死去，所以阮台湾1000万剂的 AZ 疫苗，有可能出现100个患者，有可能这100个患者中有可能30个会伤亡，当然阮知影讲，以亚洲人来讲，伊的血栓发生率是比欧美差不多低1/10啦，所以有可能讲伊的伤亡率是3个人还是5个人尔，但是。台湾人敢有法度接受讲，伊的疫苗注射落去了，3个到5个，算讲是合理的牺牲。我想要做迄个3个5个嘛，是，这其实是一个风气啦。但是以全世界来讲，我们是足推崇讲疫苗一定爱做。AZ 疫苗已经是足优秀啊，已经足优秀啊。所以其实迄个柯市长讲了嘛是真对啦。你边境开放落去，你要甲世界交流的时阵，病毒要来。你敢要带虽然带一世人，敢要继续安尼隔离，你嘛是爱承担这个风险。这个风险即马看起来就是100,000,000%3到10而已，安尼是。但是这个咱讲到这个医护人员啊，是，就是咱即马讲，咱上需要做的应该拢是这个第一线的防疫人员、医护人员。但是真侪医生啦，也是讲医护人员，像讲我的。爸爸是医生，哥哥嘛医生，因两个其实对这个做这预防下，其实兴趣无讲介悬。对，医生你安怎看这件代志？其实这最好算的就是讲因为阮知影5月的时阵，莫德纳疫苗要入来。是。莫德纳疫苗第一剂甲第二剂是间隔4礼拜就会使。所以你5月的时阵做，6月搁甲做落，
你就已经免疫啊，过2礼拜你就归完全保护你，你6月时阵就有法度完成。你即马 AZ 疫苗4、5月甲注落，你爱等2、3个月才会当注第2剂呢。等于讲你注 AZ 疫苗，你完成你的保护力的时阵，已经7、8月的代志啊。是。等到是莫德纳疫苗是后发先至啦。吼啊，所以像美国即马嘛就好说呢，因为辉瑞甲莫德纳有够嘛，啊，所以因即马就是要评估 AZ 要互过无。啊，伊嘛讲足清楚啊 ，AZ 无要紧啊，互你过啊，但是过有可能阮拢无要买啊，有可能阮进前买订单拢要送互别人啊，因为阮无需要做啊。啊，过来即马 Johnson 因嘛是共款嘛，有一个血栓的迄个疑虑嘛，吼啊，伊保护力搁较低嘛，啊，所以因其实因拢是要注辉瑞甲莫德纳啦，是这个问题。所以是抢牌的问题啦。啊，甲即马就是讲5月份莫德纳会留来。500万支嘛，啊，但是嘛是敢一批来啦，啊，当然医护人员就想讲啊，我5月等迄5月就好啊，即马免注 AZ 啦，迄足一个时空背景的考量。是，那他多咱伫咱的新闻段内底嘛，看到讲包括咱这个台北市长吼，花市长嘛开始带头来注这个预防针，政治人物伫这件代志呢，拢走地心啊。但是政治人物走地心来做预防针，对咱的民众敢真有啥物款的帮助？会当有啥物款的作用？互咱的民众会当较有提悬因的兴趣无？这先摆你安怎看？我是感觉你讲啊，阮先做啦，吼，还是讲总统啦、院长啦、啊，县市长先做，啊，讲大家对这疫苗较有信心无？我是感觉泡泡。啊，毋过你也无做吼，但是现在全世界拢咧讲啊，你中国毋是咧宣传恁的疫苗偌有效，拄偌有效，啊，搁要用疫苗去换台湾的邦交，啊，你讲啊，习近平都无咧做啊，啊，你去做咧较有效，你至少你会讲啊，做咧感觉讲，这个社无外口讲的风险较恐怖啊。虽然拄啊，迄个洪医师有讲啦，讲啊，你也安尼算起来，科学上算起来，可能台湾1000万剂做落，可能有3个人有风险，甲30个。啊，毋过这3个甲30个，老实讲，你也讲其他的，包括迄个流行感冒的疫苗，啊，甲其他什么卡介疫苗啦，伊咱定下咧做的吼，比落去无一定较低哦。吼，较低啊，毋过伊感觉讲我这新闻有报，我会较惊。其实咱定定咧注射，莫讲是疫苗，一般的注射吼，包括迄个吊点滴啦啥吼，有诶拢会过敏嘛，迄拢会发生着啦。啊，只是讲这也新闻咧报，我会担嘛。我老实讲吼。即马我包括讲拄啊上节目进前，我拄啊好甲一个迄个空服人员咧开讲，伊讲因即马会使做啊，啊毋过因的意愿无悬，空服人员哦，伊可爱飞国际线的哦，即马国际线虽然讲迄个客机无济，啊毋过因嘛爱缀出去嘛，吼，规加减拢也排会着，啊毋过因无爱做是因为新闻，啊对我来讲是安尼啦 ，AZ 疫苗有几个特色，第一个伊上早，第二个好生产。量较济，无你其他排无买无嘛？台湾人口佫足少，即马国内也无迄个国内迄个案例嘛。啊，第三个是讲伊好运送，伊毋免冷冻，所以这几项落来 ，AZ 疫苗是全世界上早上普遍的。啊，上早上普遍的，全世界等1年外，啊，你新闻就咧报啊，这做落安怎无效无效？哦，第一个有效无效，有副作用无？所以全世界新闻干那咧看这支，所以以后一寡案例出来。伊就讲啊，日本也报一个，新加坡报一个，欧洲报一个，美国报一个，人嘛惊啊。所以是我感觉是新闻的影响，所以感觉讲吼，这支敢若怪怪，这第一项。啊，你新闻大，其他无做无几档，你当然嘛毋知，嘛毋知讲有效无效吼。啊，你中国做遮济，大家感觉伊无效，伊嘛照做。好啊，所以这是讲伊用棒打出头鸟啦，然后生出来啊，上头用上大个叫放大检查啦。第二个是为什么台湾人我感觉无啥爱做，甲阮政治人物有去做无？我感觉关系无大，是因为台湾安全，台湾安全，是讲我都袂拄着武汉肺炎的患者嘛。出国就好啊。你若讲日本有通做，就阿弥陀佛啦。哦，啊伊也无通选，你就做一支嘛。啊，无你要做中国，伊嘛不爱。对，中国毋是讲要送互奥运迄个国际奥会，你看我迄个选手啦、观众我拢送你拍，讲我不爱。中国我唔敢赢哦，迄个俄罗斯的嘛，迄个苏联的唔敢赢啦吼。所以变讲台湾是安全。啊，安全我就免做啊，免无拄啊我讲的新闻迄个风险。啊，免无风险，你讲拄啊王医师咧讲，伊讲啊医生伊就感觉无啥需要。即摆台湾的挂 Q 啊、肺炎吼，咧国内啊，
是防感冒无咧防肺炎的，所以我就无必要冒这个风险嘛，加注加风险的嘛。对。所以第二项是因为伤安全才免做。啊，不过你对国际来讲吼，迄个拄啊关文哲迄个关文哲市长伊嘛有讲啦，因为你也要甲国际开放，你就有做当然好啊。所以伊安尼做医生的人科学嘛，就摕来做。老实讲，对台湾人来讲，即马啊，你也考虑讲台湾即马的经济状况。我即马拢14天，是，吼，啊嘛无啥人敢飞出去，因为其他国家拢风险嘛。是啊。啊嘛，因要礼拜就14天嘛，哦，啊未来唔太。台湾经济敢有较歹，无较歹咧。就是讲，所以讲你经济也无较歹，搁比以前较好。啊，咱即马国内也无感染者。是。啊，过来就是讲外国新闻报甲安尼，台湾嘛报甲安尼。你讲老实讲，咱做遮个规范机啊吼，敢有人足严重诶。吼，有迄款有过敏的也有状况的，其实嘛无一定甲即个 AZ 疫苗有关系。所以变讲你几个即款情形加落来，大家要做这 AZ 的，吼 AZ 的，咱种意愿较无遮悬，这合理啦。啊，我今仔日我有请阮办公室主任甲迄个指挥中心甲因报告，我讲，你即马迄9万个吼，第二波这9万个，啥物迄个政府官员吼，啊，甲第一线会接触到即款防疫人员吼，因为写清楚。应该是无立委啦，无立委，阮无算在内哦，免费的排袂到阵啊吼。啊，毋过我有甲迄个指挥中心讲啦，你也开放自费，因为这有效期嘛，是，伊差不多6月第一批就差不多要到期啊啦吼。你也真正有开放，家己开钱会使做，我报第一个，啊，我就先来做要紧。是，我是感觉安尼吼，哦，至少让大家讲，阮这做立法委员的，阮咧监督政府。买即期来，袂使讲迄个在野党啊，外口有当时啊咧，甲你屁想的，咧甲你消遣的讲啊，你买这都无人买，不是这样子。买会着阿弥陀佛，无啊咧全世界，你讲即马70亿人，你敢有100亿迄个疫苗会使做？无可能。大家咧抢的时阵，我也是迄个，我也是迄个 WHO 啦，我会甲台湾摆喺上后壁，因为你都无国内案例嘛。对。所以咱抢会着，啊，这相对来讲科学上是真安全的，咱就爱应该。爱珍惜啦，爱去做啦，吼！啊，你也讲会使自费，啊，我报名第一个，吼，家己开，啊，做互大家看无要紧。我是感觉这大丈夫。吼，啊，当然另外一个因素是讲，台湾医疗算真发达，嘛有的人毋是讲等辉瑞啊，是等其他的迄个疫苗啦，伊是咧等台湾，咱家己做出来较有信心。对，啊，这是嘛是另外一个风声。啊，毋过我看这个风声嘛怪怪，大家也会记得讲前几年吼流感咧流行的时阵。因拢讲要拍外国的疫苗，袂拍国光的啊。是。迄阵啊，国光做啊，因拢会惊，无人要治。会惊无人要。所以你即摆看新的疫苗出来，咱就算讲咱互伊迄个紧急的治疗好啊。是。啊，你讲大概是为着等台湾的，这个无啥合理啦。是。所以我是感觉讲 AZ 这个疫苗，咱会使拍第一线的先去拍，至少咱咧第一线的防疫人员吼，啊有9成以上的抵抗力，啊莫阁发生布头的代志。布头就是一线的防迄个医护人员吼，因除了讲喙炎啦，啊这防护衣以外吼，因无别项嘛，所以你也使先拍疫苗，啊，互因这第一线的国外的人搁较侪人入来，吼，搁较侪人转来，啊，伊会使免惊去感染着，我感觉这较实际啦。我感觉我的先辈讲了真好啦，种。咱国内有即个疫苗通做，其实是一件真好的代志吼。因为咱国内的即个疫情的控制，其实控制了真好。咱国内嘛无案例，但是呢，咱搁买会到疫苗来做呢，其实不管是官员还是讲咱一般的民众吼，应该吼为着家己的健康。做看卖嘛是毋是一个嘛是一个真正确的选择啦。啊，头仔讲咱真侪政治人物哦，像首长啦吼，县市的首长咯，拢开始带头要来做疫苗。啊，嘛讲咱要开始开放，互更较侪需要做的人来做。咱来来看后一段的新闻影片。AZ 疫苗12开始开放第2、第3类注射对象，通市长郑文灿透早8点就到卫生福利部通病院来做，是10县市首长头一个做的。第一梯次的医护人员的施打目前还算顺利，那么施打率已经超过50%多。去打的时候没感觉，5 ml 的一瓶可以打10个人，一个人只有0.5 ml。再来9点半左右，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副指挥官陈宗彦，也甲医疗应变组副组长罗一军，也到部头带头注预防针，增加民众对注疫苗的信心。国际航空机组员，还有电信的经销、政府防疫人员，也拢出来注 AZ 疫苗。
就飞行组员部分，将近有60%的人已经同意接种。这1年多来，大家在这种不是飞行就是隔离的情况之下，身心真的是受创很严重。包括机组员的部分，其实我们也都一直在滚动的做检讨。那当然，未来疫苗施打完，那也会比对整个这个国际上面施打完疫苗之后所形成的保护力状况来做调整。航空机组人员表示，为了飞行安全，注疫苗48点钟内未使派遣。大部分的机组人员为去年开始，都一直伫工作、加机检中伫宣传，希望医注疫苗了后，放松机检政策，一旦恢复正常生活。疫情指挥中心也回应，1、2、3类合起来拢总有61万多人，注射比率提高，有助防疫。一看疫苗注射了后的保护力，来做变动调整检疫措施。记者综合报道。所以咱这个 AZ 疫苗有会更的疑虑，到底是应该做啊，无应该做咧？咱台湾意见啦，这个指挥中心的发言人曾英雄，伊是感觉讲，你也注疫苗这个好处是比歹处较济啦。那建议讲，你要做进前，嘛是甲这个医生小讨论一下所以主要伊是感觉建议讲，你是继续做，咱爱继续做。中医副医的副院长吴国斌，伊是感觉讲，台湾人比这个欧美的人较无容易讲发生会隔的这个状况，所以伊嘛是建议讲继续做。咱台大病院儿童病院的院长王立民嘛是感觉讲，这少年人是比老人较危险，女性比男性较危险，所以咱爱去观察去对国际的趋势，所以建议讲50岁以下就先爱做。指挥中心的专家代表张尚纯，伊是认为讲政府应该去检视咱这个。到底咱的政策做法有需要调整无？伊的态度是较保留啦。针对这几个专家的看法，咱医生你安怎看？是，其实这个年龄层是最重要的啦。起码袂使讲是做还是无爱做啊。是，因为德国内底270个注 AZ 疫苗的人伊31个发生啦，29个拢是伫这少年的部分啦。9个死亡啊。所以韩国来看韩国即马注91万剂。伊嘛是出现一例一个迄个脑血管是会高迄罕见的，嘛是20几岁男生是之前阮拢叫是讲是查某较会会高但是韩国出来是男生20几岁所以以英国来讲因就去分析即届欧洲的因的安全的报告伊即马每10万人你若是这16个礼拜内会带伊进入加护病房住院老人拢40几个、31个。10几个但是少年人30岁以下伊加2.2人尔啦，每10万人加2.2，但是你若是注 AZ 疫苗落去，伊的伤亡人数是1.1，意思就是讲你无加注，伊破病是2.2住院，但是你加注了，每10万人会出现1.1个，所以变做伊的好处无明显，所以你做所谓医疗的处置就是安尼。你做落去到底对这个患者是好处较多，还是讲对较有迄个风险？所以我感觉英国的这个做法就好。韩国本来顶礼拜就是60岁以下拢袂使搁做啊，伊本来要做迄个幼稚园呐、托儿所啥物老师全部拢暂停。了到拜日昨才开始昨确定讲因甲英国共款，30岁以上恢复继续做，30岁以下暂时无要做。我是感觉这是较科学的做法。所以台湾是毋是嘛是甲调整一下？就是讲30岁以下，有像阮安尼40几岁，阮来做其实拢是最安全的。是。咱国内做法看法是大概是头拄有讲到的国际上呢，因的处理的方式是安怎呢？英国甲韩国是30岁以下是停止来注这个预防针，西班牙甲意大利是60岁以下。以上60岁以上要来鼓励你继续做。德国嘛是60岁以上继续做，60岁以下呢，就是讲你也是已经第一剂已经做建议你第二剂该另外一款的，另外其他厂牌的啦。比利时呢是18岁到55岁来停止来继续注射。新加坡已经定疫苗已经定但是无要做。纽西兰呢？甲咱用这个辉瑞这个厂牌，其他厂牌因要甲赶出去啦。所以讲，咱这个台湾咱的做法甲国际上有啥款的差别？咱是毋是像医生讲的，咱有
国际上有一寡做法，咱台湾会当参考的，咱大家会当想看卖。只是讲吼，这我大家请教咱委员啦，这国际上跟国内的做法，啊个这疫苗注意风险到底是爱做还是不爱做？几岁应该爱做？啊，咱委员家己有啥物款的做法？立法院内底，因为委员嘛真多，啊可能年纪拢是较悬的啦。当然你是较少年的嘛，你较少年辈，但是你委员之间无少年啊，有啦，看起来少年啦，看起来少年，看起来就做了，去看歹安尼，该拔了。啊，委员之间敢有要讨论？因为阮也未轮到，所以无咧讨论这。因为委员应该嘛有其他国家吼，其他国家嘛无讲你做落有啥物优待啦。是。吼啊，就算讲有优待好啊，啊你做落也是讲你验过讲阴性的。是。啊，你讲啊去迄个国家唔免14天，唔免5天吼，啊你回来嘛是14天，所以就是大概较无差。啊，不过咱拄啊看迄个，咱拄啊迄王医师伊的迄个资料，啊，甲咱即马迄个其他国家的即个政策吼，你看看讲，老实讲，无一个统一标准。是。有的是讲啊，无30岁以下卖做，哦，啊囡仔卖做，啊无讲啊60岁以下去做，有的是老人爱做，有的是老人卖做，啊有的是少年的好做，啊老的卖做。其实你也看即届迄个，卖讲变种的啦，是一开始伊即个疫情咧爆发的时阵吼，欧洲甲美国因看起来是年纪较大的人死亡率较悬。有可能抵抗力，也是讲伊可能攻击落去，对迄个肺嘛吼，像呼吸道这可能就对老人、是大人的迄个死亡率较悬啦。是。啊，所以你也要安尼讲，唔管倒一款的疫苗，除非讲伊有真明显的年龄的迄个年纪的差别。是。你做落对是大人较好嘛？哦，你对是大人较好，所以你也讲，你去看吼，你拄啊，你讲有法是针对的。你看有个国家是迄个西班牙、甲意大利、啊德国。60岁以上去做，德国家己有生产哦，是，伊家己有家己的疫苗哦，啊，伊感觉这 AZ 伊感觉年纪大的风险较悬，因为伊咧控制袂落来，风险较悬，我互你做无问题啊。啊，毋过你啊，迄个英国甲迄个韩国吼，大概是讲30岁以下伊就讲会放互你啦，是，吼，啊有诶，你看新加坡伊是拢歪拍，因为新加坡用钱去讲。伊迄国家人无少，起买。他是讲有诶是讲吼，迄个年纪伤大诶卖拍，有诶是年纪大诶拍啦。啊，所以这无啥共款。所以你讲大概对即个 AZ 疫苗诶即个科学上，应该安怎处理？大概是安尼，边看新闻啦。是，我老实讲是看新闻啦。哦，变讲伊来跟我家己诶国家，看我有做出来无？是。啊，伊做诶技术足侪款诶嘛，我搞不太清楚。我嘛三无啥，有啥物 mRNA 啦，还是啥物减毒诶啦，做侪款诶啦。啊，你要等到当时，啊，台湾即马你讲有需要，全面拢甲拍好了无？啊，每一个国民拢甲做落去无？我是感觉，咱以国人，以咱迄个国民的想法来讲吼，我是感觉大家虽然讲感觉讲爱做，啊，么你要叫我去做，我就袂，因为伊感觉无必要，是无必要。你若讲台湾甲美国、日本共款吼，因会感觉有做，我就阿弥陀佛啦。对，至少我风险较少，因为我厝边头尾拢向感染着嘛，有通做就袂歹啊。台湾就伤安全，对。所以你讲今仔日 AZ 来有即个问题，你若讲换北京。我甲你保证，台湾的新闻媒体搁去找外国的新闻，讲哦，即个会安怎，迄个会安怎？你想想啊，我袂讲感染就算啦。海面讲，台湾即马讲安怎的状况啊？是倒一款疫苗，吼，倒一款虾？你讲做落去无副作用，吼，完全无副作用，无即回事。所有的即款疫苗啦，吼，疫苗一定拢有副作用的。是，啊是讲伊的比例严重性偌悬尔。所以你要找一个讲无副作用的，啊，打做落去吼无风险的，这是 impossible， 无可能的代志。所以我感觉就是讲，这个 AZ 疫苗我是算拜托啦吼，因为即马你要做嘛无啦，是讲会使做的，紧做的，是大家较安心。来，医生要补充。好是，其实吼，阮即摆就是等韩国的数字啦吼。我头仔讲即摆注91万剂吼，加一个人吼，歹势，这个数字袂使参考哦。因为伊的发生是要2礼拜、2-3礼拜才会发生，吼啊，所以其实因做落去，也袂等迄2-3礼拜的数字出来，啊，所以有可能这2-3礼拜有可能伊的特殊血栓搁发生，啊，所以其实阮台湾就是讲有本钱啦，阮有本钱当搁等啦，继续等，啊，但是莫等伤久啦，因为最后我们也是要开放啦，啊，所以其实就是搁缓一下，啊，这就是为什么医护人员即马做的迄个意愿无悬啦，阮都已经等数字啦。那我感觉医生吼讲了真好啦，就是讲
这个疫苗要自买自，这是一个真复杂的问题，真深的问题，唔是讲甲它买还是卖，或谁哪买谁哪卖，这是真复杂的。就讲咱注疫苗了后，注预防针了后，会当放假无？我身体无爽快，当放假无？我头拄委员讲的，自费家己开钱要做，计效是偌济吼？安尼偌济较合理咧。所以咱来看咧，咱劳动部是建议咱指挥中心啦，来研议吼，讲咱这个注预防针了后。放假的问题，即马吼建议是讲，你若做完第一剂，或者是迄工，还是讲过长工，你会使请假，还是第二剂做了，咱上济你会当请4工。啊，你的请假吼，你的头家袂当强迫你的员工讲吼，哦，你要请假会使，你爱请家己的病假、事假，啊，是讲其他的假来处理，袂使安尼，啊，袂使讲哦，你安尼是无上班吼，影响你做这个专勤的奖金，啊，考级去影响着，安尼拢袂使，安尼敢需要有证明无？你证明吼，其实无需要这个诊断的证明，敢需要讲你有去注这个预防针，你的记录卡吼，爱摕出来互看。啊，但是敢需要互你薪水，这就讲无强迫吼，大家家己参考啦吼。啊，有要补助无，嘛是共款喺研究当中。啊，自费的疫苗，超我开偌济钱呢？开放的时间上紧是4月底，啊，开放有出国的需求。头拄咱讲啊，咱台湾因为咱的这个控制得真好，所以你也伫国内行来行去吼，上班生活拢无问题。但是你也是需要出国，咱莫讲出国去耍的啦。讲我头路吼，食头路吼，工课有需要出国的啊，但是我无伫你的这个第1类、第2类、第3类内底，你要开钱，家己要注预防针的吼，差不多是4月底上紧咱开放，大家去有需求的去注预防针啊，咱疫苗差不多伫5月底、6月中会到期啊。剂量呢，差不多5000到1万剂，啊，目前规划吼，咱需要纳的费用是无需要收咱疫苗处理的成本费，啊，但是咱的买疫苗的钱，啊，佮有挂号的钱，这个检查钱，啊，甲注射钱，甲药师的服务钱等等呢，咱每一间病院规定无共吼，所以大家可能买收到的这个报价嘛无共，但是这个佮有这个证明费吼。所以每一剂差不多是1000块啦，吼，所以讲这实在是真复杂的问题。那安怎会当敲出一个大家上合理、上法度接受的计效呢？大家看咱这个政策是安怎去制定啦，吼。过来咱看后一段新闻段。国内新冠 AZ 疫苗继续自初到新增2577人注射，从开始注射3礼拜以来单日新冠的记录。累计有24450名医护人员注射，各新增14件不良反应通报，其中1件是其他疑似严重不良反应事件。这个个案是接种后有胸闷、发烧、发冷、恶心、呕吐的住院，那目前已经症状已经缓解，而且已经出院结案。后礼拜4月12日起，将扩大予中央甲地方防疫人员，佮接触风险工作者注射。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防疫像作战，将带头注射。防疫就是作战，更何况 AZ 不管再怎么说，起码它的保护力还是有70%。毋但侯友宜、台北市长郭文哲、汤市长郑文灿、台中市长罗秀燕、高雄市长陈其迈等，有10县市首长拢已经表态愿意注 AZ 疫苗，希望会当提悬民众注射意愿。此外，为了加速注疫苗的速度，指挥中心也计划开放出国留学民众自费注疫苗，初步规划自费疫苗以1万剂为目标。可能在自费有出国留学了等等，以前我们的限制比较严格，那一部分我们会开放有一小部分让大家自费来施打。那公布的时间大概应该是下个礼拜。但市长强调，开放自费疫苗方向是确定的。另外，自费市场继续定细节，也需要进一步讨论，相信后礼拜公布，也不排除将出国的台商也纳入自费疫苗适用的对象。记者综合报道。所以这个预防针吼，其实真正爱看讲咱有需要的人，敢有法度去做。啊，要做爱开偌济钱，啊，做了后，毋是讲有啥物偌严重的副作用，但是我身体无爽快，会当放假无？放假的时阵有薪水通领无？这拢是真深真复杂的问题。啊，其实每一个行业拢共款啦，尤其这个拍球的球员，哦，其实全台湾世界走吼，全国行透透，这个接触的人绝对是较济，啊，你也是感染的风险嘛较悬。啊，对这点，咱呢要请教咱这个 CPBL 中华职棒的副秘书长吼，咱
王秘书长、王副秘书长吼，咱球员也是去注疫苗，这个恁联盟的态度是安怎？若有这个必要，当然联盟是一直徛伫支持的立场。是，尤其最近来讲，上重要的就是中华队。对。中华队过来伫台湾拍一个6强1，那摕到资格，爱去东家。所以即马就已经开始咧准备讲，有可能入选中华队的球员。即马就要开始调查因的意愿，有要做无？是，通好后壁组队的时阵嘛，做一种参考。是，但是毋是讲干那摕到资格才爱做吧？进前外国的球队来台湾，咱台湾家己的球员，敢有需要做这个预防针？基本上就是爱，因为迄个2个比赛我足近的。是啊，是，我足近的，所以咱一定按算是咱要去东京拍比赛。对。所以进前拢会准备好，所以国外要入来进前，咱就已经拢有先安排啊。即马拄咧甲 CDC 嘛咧研究要安怎处理的中。是，但是咱头拄讲到就讲有一寡这个民众吼，我做预防针了后，我感觉身体无啥爽快。球员更加是安尼嘛，因为球员爱比赛啊，就我身体无啥爽快，我就无法度无好的表现啊。对球员来讲，讲我真麻烦啊！他都讲到的，这个讲注预防针，身体无爽快，会当请假无？请假有薪水通领无？联盟的态度是啥款？目前来讲啦，这是一个较歹处理的问题。所以以一般的球员来讲，因为伫台湾，所以像拄则委员讲的，台湾目前的情形是真好的。是。所以一般的球员可能较无这方面的考虑，上重要的是中华队遐球员，这是目前阮爱考虑的重点。对这球员来讲，那要来拍中华队，其实就是毋是干那伊个人，伊嘛是为着国家。对。但是为着国家的前提条件，就是有这意愿无。所以包括要注疫苗无，阮拢会去甲尊重。要讲以联盟的立场会感觉好甲歹，其实上重要爱尊重球员的意愿。所以也搁咧调查，也无一个最后的答案。其实讲到咱这个 COVID-19 啦，武汉肺炎会对咱台湾的影响吼，其实还是讲对全世界的影响，其实是真深啦吼。我家己就伫咧这个运动界诶做工课，所以我对这个运动界发生的代志，我是特别有感受啦吼，其实就差不多伫咧2020年拄啊开始，这个疫情拄啊好开始的时阵，就发现讲，其实咱看这 NBA 啦吼，也是大联盟啦、MLB 啦，拢因为讲这个肺炎的疫情的关系，需要停落来，规个运动界嘛是真侪人拢受到影响。我会记得上重要的一个故事，就是讲这个 NBA 一个叫 Vince Carter 的就因为这个武汉肺炎的疫情，伊就因为伊上人生这个拍 NBA 上尾一场比赛，就伫咧迄个疫情讲，咱球季咱这个比赛必须爱停起来的时阵，伊的这个运动的生命嘛停下来，所以讲咱全世界运动界受到这个 COVID-19 的影响，其实是真深、真严重啦。所以来去看咱的新闻。医护人员为管辖中抽出疫苗，继续为民众注射。虽然 AZ 疫苗陆续传出太贿赂的严重副作用个案，也毋过为了防止新冠肺炎疫情拓开，真侪国家也是鼓励民众注。法国也出现最少60岁以上的研发族注疫苗。Il faut bien qu'on avance. Il faut que tout le monde soit vacciné pour que la pandémie se calme, se termine. Voilà. Malheureusement, cette défiance s'est installée et qu'il faut aller au-delà. Il y a 30 millions d'Anglais qui ont été vaccinés. Je pense qu'il faut être pragmatique et concret. Et un vaccin est vital aujourd'hui. Et tous les Français qui le peuvent, je leur souhaite de se faire vacciner le plus rapidement possible. 虽然伫体育馆会当看到大约数十位民众来做 AZ 疫苗，也毋过这甲民间等待辉瑞、莫德纳疫苗的人来比，相对较少。英国政府官员甲专家也向民众发话，希望大家爱对新冠疫苗有信心。There is a huge wave of third wave of COVID sweeping Europe at the moment, and that's in part
due to the fact that not very high proportion of their population has been vaccinated. We're examining all the data in absolute detail and then making the decisions according to what we see in front of us. 那伫澳洲，美国驻疫苗的作业也继续进行，为伫加州门洛帕克的民测总部开放部分的区域来当作新冠疫苗注射点，不过主要是莫德纳甲胶生疫苗为主。 We are hoping with the expansion of vaccines that we'll be able to at least get to the 70% herd immunity, because we know that's so critical in these communities. 民测伫拜五就宣布这项疫苗注射行动，同时也会甲其他非营利组织合作，为加州4个受灾上严重的地区提供移动疫苗证书。另外，伫德州理工大学的棒球比赛现场也出现注疫苗的服务，500支胶生疫苗吸引被足球迷前往注射。 为了提悬疫苗注射的比例，各单位拢真拍拼，希望会当为多方面管道来防止疫情。记者综合报道。所以我今日节目的开场就是讲过去咱台湾拢是兴盛国外，敢讲国外足好的，啥物拢好啦，偌好拄偌好。但是因为这个 COVID-19 的疫情的关系咧，变做讲哇，人生我唔知影讲，我会使看到这个情形，讲全世界拢真兴盛，拢咱台湾啊，尤其是全世界的运动界。 因为讲咱台湾真诶真好啦，咱旧年咱的这个中华职棒这个4月12日，我会记迄个日期，就是讲4月12日迄天，咱的新的这个球季正式开始拍，互咱真感动啊！真侪球迷拢真感动啦。因为讲咱旧年有这个成功的经验，全世界拢足兴盛咱呢，咱今年嘛同款，如期开始拍。 嘛，共款搁开放观众入来看，满场的观众，头我开场的时阵嘛，讲到咱通远的市场去看乐天的比赛的时阵，佮去互这个啦啦队的查某囡仔，甲讲起甲皇帝共款。虽然讲做一个查某囡仔，我是看着真受气啦，但是嘛代表讲咱台湾这个疫情的状况之下，咱控制了真好啦。所以讲，咱尤其咱 CPBL 咱中华职棒实在是实在是表现了好，所以才得爱。 在请教那副秘书长，咱 CPBL 对防疫咱是有啥物款的做法？其实去年拄开始的时阵啊，大家嘛拢唔知影，嘛拢足紧张的。是。上开始就是大家拢用上严的方式来去处理。是。所以包括阮的球员，那逐工要上车要去球场，就是爱验体温。是。 转去嘛是爱验，去到球场嘛是拢爱验，而且一开始配合咱 CDC 的指导，所以一开始我感觉上重要的就是咱的政府的指导，也搁有咱民众的配合。配合，所以阮一开始其实比赛管足严的，是无观众，其实连媒体、连贵宾。 阮甲管拢管者，但是大家拢愿意配合，所以渐渐就咱开始了解国内的状况其实是袂歹，所以慢慢就开放。阮一开始本来是3月初要拍，要比赛，要开始开幕，先延2礼拜，搁延2礼拜。对。尾后看台湾的整体状况确实是袂歹，所以慢慢第一届是无观众的。 第二届计超半个月，放1000人入来，会使入来，搁来变2000人，搁半个月了，变50%。一个半季过去，下半季开始的时阵变78%，这拢一步一步，但是拢有照起工咧行。就是该有的爱消毒、爱对面罩。 爱对嘴烟，爱迄个实名制，这里面拢有一项一项咧做，所以今年就维持这个管制方式，就继续安尼咧处理。但其实我头拄这个迄天的这日期我记唔到啦其实是4月122020年4月12，咱是伫台中正式开始拍咱的。 咱的这个 CPBL 的比赛，迄个时阵是关门，那关门的意思就是讲无观众啦这是
但是迄时阵，咱 CPBL 是咱2020年全世界第一个开始拍比赛的体育联盟。2020年5月8號咧，伫咧台中甲新庄嘛开始拍。那像头拄咱副秘书长讲的，咱有条件开放1000人来球迷来看。啊，伫咧6月开始全面开放。啊，2020年是咱世界共款全世界第一场开放，互球迷观众入来看球的联盟。啊，伫咧2020年，那因为咱要互国际上拢看到咱 CPBL 上好看的棒球比赛，嘛是全球唯一。有咧拍的棒球比赛，咱嘛有推出咱英语的转播，啊，受到全世界的这个球迷甲媒体的注意。那么上尾咱伫咧2020年，我会记年尾的时阵啦，这个 Time Magazine 时代杂志吼，这个年度的大代志，有选着讲咱台湾 CPBL 正式开始拍，全球唯一。啊，2021年呢，咱正常开始拍。那正常开始拍，那开放有观众来入来看，佮增加第5队的美专，美专令，这嘛算讲是今年的大代志啦。啊，除了棒球，咱伫咧篮球，这超级篮球联赛 SBL 是正常举办，甚至咧台湾的这个职业篮球联盟 Plus League 嘛是这个顺利开始拍，学生篮球的运动 HBL 啦、高中的啦、UBA 大学的啦，拢正常举办。所以讲，咱台湾的这个防疫实在是。做了好啦，这实在有一寡代志，你无比较，你唔知影讲台湾有偌好，国外有偌惨。这国外这个运动的这个产业，和这个 COVID-19 影响到偌惨呢？咱看这段的新闻段。将继续影响各国体坛。美国职业篮球去年8宣布无限期停止比赛，除了这支队名称中锋戈贝尔确诊以外，伊的队友嘛同款受到疫情影响，受到隔离。颠倒是台湾，毋但疫情会当控制 ，SBL 篮球赛嘛会当正常进行。艺人陈建州成立的霹雳篮球职业联盟，其中识得工城西队签到有上强高中生称呼的女美球员高国豪，为台湾篮球比赛增加精彩度。其实是很久没有回到台湾这样子打球，很久没有家乡的感觉，对啊。我们也要把那个态度打出来，让他们觉得说这是值得的。那球场下，我们该有的机遇，什么事该做就去做，不该做的事要自己去拿捏。我希望说我们可以保持好的心的一个表象。去年台湾除了成立职业篮球联盟霹雳，今年3月 HBL 高中篮球甲 UBA 大学篮球冠军决赛，吸引济球迷入场。除了台湾篮坛继续发展。李全玲伫今年重新转来中华职棒，伫天母主场拍开幕战，对悍将的比赛，最后以3-0摕到胜利。首先很谢谢教练团的信任，然后还有叶总的调度，然后还有感谢你们全部观众、粉丝们，谢谢你们为我们加油，谢谢。台湾运动比赛现场热烈滚滚。这是因为台湾防疫成绩表现真好的结果，为 NBA 美国职篮禁止观众入场，到日本东京奥运不准外国观光客看比赛，各国希望无受到疫情影响，完全恢复正常人的生活，也是有唔知影的变数。记者综合报道。所以我头仔讲我这个日期记唔到吼，这副秘书长我讲我无记唔到，确实咱是2020年的4月11日，咱这个 CPBL 要正式开始拍，只是讲第一天4月10日迄天吼落雨啦，落雨了4月12比赛才正式开始啦，所以我日期讲是4月11日。啊，毋管安怎啦，其实咱这个国内咱的这个疫情的控制了好，咱 CPBL 的比赛，互全世界人拢看到咱台湾的棒球的环境有偌好，嘛。造成讲，其实吼，听讲最近咱即个5支的5队吼，要找即个咱讲洋将啦，外国的球员吼，愈来愈好找啊！即个开的钱嘛，愈来愈敢开啊！啥怎呢？因为讲咱台湾上安全，吼，即个顺利伫疫情的影响的状况之下，会当顺利开始拍。所以讲，真侪有即个大联盟，不管是正式大联盟，还是讲3A 啦吼，还是讲2A 啦吼，遮的即个小联盟的遮的比赛的球员，即马吼拢真愿意来咱台湾拍比赛。我会去讲，哇，真是段时间讲这个悍将吼，佮找一个讲哇，有对即个红我摕过冠军的球员要来加入做因的即个球员，
咱副秘书长安怎看咱遐尼济有这个真厉害经验球员愿意即马愿意来台湾拍球这件代志？我想主要有2个理由啦。第一个就是阮的球团足用心的，大家愿意即马开较侪钱，当然就有法度请较好的选手。过来就是规个环境的变化。其实这个疫情对全世界影响是足大的。以美国来讲，大联盟迄边去年大联盟的比赛。已经缩小啊，小联盟的比赛规个取消期，所以足侪球员其实是有头路无头路，伊唔知影。这个时间咱台湾防疫做了真好，所以咱的比赛正常咧举行，另外咱的观众嘛足热情，所以对因遮迄个有大联盟经验。但是无一定要有机会。那以前环境咧当好的时阵，伊可能去小联盟的球队大一站啊，伊可能也有时间啊表现好，有可能也搁互请倒去。但是疫情是安尼的时阵，这种机会变足少的。对，就无，甚至是讲无去啊。咱台湾有比赛啊，咱台湾即摆的球团搁足用心的嘛，敢开钱啊。伊有一个安定的所在，我相信这是这个国外的球员愿意来，的原因之一啦，的主要原因。其实唔那国外的球员啦，其实真侪咱台湾去美国拍拼的，真侪咱台湾囡仔即摆嘛愿意回来啊嘛。对，今年的选手真精彩，真精彩吼，咩江少庆啦，这个迄名个摆出来，其实咱感觉讲，这拢是以前爱看美国的比赛，甲看有的，即摆咱台湾的比赛，可能伊就会转来咱台湾的 CPBL， 咱的中华职棒来继续拍拼。其实咱讲咱台湾这个棒球赛CPBL， 现场的气氛有够好，现场的气氛是安怎好咧？就因为讲咱防疫做了好，所以观众会使入来，满场的观众，走7、8千人、8、9千人，现场做伙替你的球队加油，气氛当然好啊。讲到球场的气氛好其实咱这个乐天桃园这支球队，伫现场的气氛一向拢真好。伫个节目开始嘛有讲到的，因这个主场开幕迄天，咱桃园的市长郑文灿去现场，佮去用迄个啦啦队的查某囡仔去用甲皇帝共款甲卷起来，有伫咧现场看咱的这个共款是郑委员啦现场的气氛就偌好，你安怎看讲？咱台湾防疫做了好，互咱台湾现场会使有遐尼济的观众做伙入去，大家做伙加油，气氛很好。迄天因为是迄个桃园的开幕啦，是啊，第一场所以我嘛向邀请要去，毋过外口我教因讲搭车行袂入去，我入去的时阵外口排差不多2、3千个人，搁咧排票，慢慢爱量体温嘛，才有法度入去，所以你讲内底是真热。真闹热。我入去了发现讲，因为这主场伊这乐天以外进前是迄个南闽国嘛。是。南闽国因都经营了真好。对。伊内底佫会使咧，伊食火锅，佫会使咧迄个点餐食啦。内底我发现讲有，我本来有一个开讲讲，你今日来看。尾啊伊拢无爱讲话，尾啊伊边仔人讲这日本人，国际球迷真多对啊。咧台湾的日本人感觉讲台湾真安全，是。要佫会使看球，所以因着公司招的，就去遐，内底韩国人嘛有，我看一寡因为这其他国家你又看袂出来是倒一国啊啦，所以内底是算应该讲是联合国啦，是。第一项，第二项是迄讲虽然讲迄个。阮桃园队是输球啦，是，气氛真热就对啊。叫因邀去做啦啦队，是咧斗跳嘛。啦啦队就是爱看观众，袂使看球。迄阵阮输4分啦。叫市长怎跳，后壁讲掉2、3分。结果因个啦啦队啦啦队迄个队员啦，伊就想讲市长想讲结束啊，这局结束啊，掉2分嘛结束啊。结果市长想讲无我要落来，叫我安尼射一轮了，叫因卷起来，市长嘛毋知影。卷起来了，我就来翕起来，叫我变我2、3工拢足红的。是。大家毋是咧讨论讲市长为啥有一款迄个优待啦？是讲市长这大张为啥物卷得起来？你也才会讲即摆爱减肥。是。所以迄个是意外啦。毋过这
应该是讲，因这啦啦队本来就有在练这个功能啦，所以伊迄配角拢有是，吼，啊有真侪人想讲，哎，我本来做同市长，后摆再是。好啦，其实咱全球的这疫情吼，共款是真严重。虽然讲台湾控制了袂歹，但是即马全球的这个确诊的人数超过13500万人啊，死亡的人数因为安尼死亡的人数超过293500人啊。尤其巴西吼，最近这礼拜吼，实在是真严重吼，啊日本嘛共款。啊，咱的讲到这疫情，咱的医师是毋是有相片要互咱看？是。其实吼，大家听足欢喜的吼，就讲台湾人即马拢笑会出来吼，其实吼袂使袂记吼，就讲阮的前线啦，就这阮的战士啦，吼，伊即马搁伫穿隔离衣，吼，规个人咧大汗淋漓啊咧去甲阮照顾确诊病人，阮一直看到有确诊断医，上伫甲阮照顾，上伫甲伊防疫，就是这足认真的医师啦，吼，啊，所以大家欢喜的当下袂使袂记讲爱感谢啦，吼，即马全世界吼变种病毒吼，英国变种病毒去肆虐啦，吼，啊，所以要注意，但是美国吼，我要讲美国运动赛事可能今年会再恢复啦，因为5、6月的时阵因就会宣布，差不多预防下会当做甲有够。